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なんか面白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师。OK， 现在我们要继续我们的那个转职。那这次是二阶段的转职，是我们的我之前抽到艾玛林克。那艾玛林克呢？我是决定让他转骑士，先转骑士啊。Go。然后我的队伍的话，只差巴恩哈特，我的帝国军团就成型了，我就可以练帝国军了。ここまで進歩できるとはさすがだ。なんと素晴らしいことだ。素晴らしい。然后还有一个是波战弩，然后波战弩的话，我们先转黑暗法师吧。力を感じるぞ。これで本体に一歩近づいたということか。智力还减四，三回啊。OK， 好，再来。还有一个是我们的，还有两个克里斯。克里斯就转圣女了，不用想了。私成長したんですか？五针。哦，还有一只。我们的法纳，法纳是转空手吧？この力、いえ、何でもありません。OK。顺便让他精通信仰。好，不够。然后波战弩。为什么不叫波鲁战？波鲁战好像比较好念啊。你要不然再改名。原始傀儡，对吧？好，再来。艾玛林克。好。然后我们的艾玛林克也可以转成第三阶的阶段了 ，Go Go Go！ 計算に狂いはなかったようだ。然后再来是我们的克里斯，啊，私成長したんですか？好，再来是我们的，这只是法纳，我看一下其他只。法纳，
OK， 好，只剩法纳。哦，法纳还不行啊。嗯，哎，我怎么记得可以？好了，不够。好了，那我们这集到这边结束了。喜欢我们的频道，左下方图片按一下订阅，右边小订阅按钮跟铃铛这个打开，点我更新影片，你就有收到通知喽。谢谢大家这集的收看，拜拜。